我就是你一直在想的人。知道吗？嗯，知道什么？有些东西眼睛是藏不住的。君教练，我一直都想在你的眼睛中寻找一些答案。叫我什么？君九零。丹覆红沙，刀剑素心伤寒，一朝与离分不敢浮沉，都醒了。往事讳莫如深，藏尽喜爱恨，熟悉天真。你想他吗？独笑着，心中初心未成，再与你爱却落地生根。我就是你一直在想的人。与你共梦厮守，才换我命恨，你我孤冷。相遇数错人。书山河完成，伤与恨未被心吞。你终于肯说了。愿乱世多一个一腔痴心。你知道我等了多久？功夫折寿，闯荡繁华几次。从最初，我的一次次质问都只是怀疑。直到在青山别院，你为我置斗时在耳边说的话。九零，冰九，我在。九零在。我以为我经历了一遭生死，没什么可怕的，但是我现在特别怕。我再也见不到你，你知道吗？如果你能醒过来，我就把所有的一切都告诉你，好不好？那些似是而非的话，我都听到了。那时候，我觉得你应该就是他。我曾经错过了你，从现在起不会再错过了。没有任何人任何事情能把我们分开。零九，